你卑鄙！我就是小人，如何？错就错在，你轻信了我这个不该信的人。从你戴上锁神石的那一刻起，你的人生就已经输了。王八蛋！ 这里我挡着，可是你该怎么办？你走了，至少我可以没有顾了你，你听爸爸的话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水儿，水儿，你撑住，前面出了树林就到家了。 爸爸一定会找到办法的。水儿，爸爸，我知道自己已经看不见，也听不到了。可您的气息，我一直感觉得到。没有人比爸爸对我更好。水儿多么希望长大以后能照顾爸爸一辈子，永远在一起。 不要走那么快。爸爸，对不起，水儿，是爸爸不好，爸爸没用，为什么没能保护好水儿？